Can I hear anything?西城夜话，每晚11点，我和西城，西城，西城和我，西城和我。Ten seconds。时事三人谈节目由西雅图华人月刊冠名播出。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收听西雅图中文电台每周一的时事三人谈，我是小袁。今天我们非常高兴的再次请到我们这个节目的两位常驻嘉宾，他们分别是华盛顿大学前任副校长王恒涛教授，欢迎王教授。小袁台长好，各位听众观众好。还有一位是知名网络作家顾颖琼博士，他还在登陆的路上。那我们先聊起来啊。那王教授有没有特别想讲的？最近还真没有特别的，恐怕最近就感觉到国内的情况有些变化。最近我注意到，对改革开放啊等等这些东西提的多了。嗯，而且的话呢，这个习近平去了上海去这个视察，据说是一种标志性的一次出访，去上海视察，标志着是要开放、改革开放，啊，回归到这个原来的路线上。对，就是，所以。最近呢，就是今年呢，是那个改革开放的那个45周年啊，就是然后习近平虽然是在提这个改革开放，但是呢，大家都知道这个改革开放好像已经名存实亡了，因为当初的改革，最大的一块就是废除领导终身制，然后呢，因为把这条改革给废了之后，就改革基本上就不存在了。然后开放呢，现在基本上又回到闭关锁国了。人家有个数据啊，就是疫情前，就是进入中国的有多少，就是有多少外国人到中国人，到中国来。到今年就是总共就4-5万人，然后，刨除了那个从港澳台进来的，就只有1万多人，这个外国人，一万多人，这个外国人到中国来，其中很多都是海外的华侨，就是出生在中国，但是落了籍的，那真正的老外就没几个了，就快清零了，所以这个开放也是名存实亡，所以。这个再提改革开放，这个就比较有讽刺意味啊，就是在当然也在提，也在一直在提，现在改革开放是现在这个老大的亲自领导、亲自部署，当然他这个宪法、这个法律也是亲自修改，对吧？这个这么一修改嘛，就。这个改革开放已经寿终正寝了，对吧？然后就比较糟糕这个前景。我这个对这个改革开放应该是一个亲身经历，从一开始这个改革开放，因为早期的话，它的开放呢是非常有限，那么最主要是对港澳。台和日在早期的时间，当时美国呢对中国的改革开放的参与度蛮低的，是基本上是在观望。所以的话，这个后来这个从这个64以后恢复中美关系，然后的话从这个中间呢，我也是直接参与，而且甚至帮助搭了桥的。当时曾经安排这个美国多数党领袖，这个
那个时候我在密苏里州，他是密苏里州的国会议员，到中国去访问。当时的话是六四以后，那是中美关系基本上全部断了。然后呢，这个他访问了以后，我又接待了这个回访的宋建国务委员，当时叫中国政府科技代表团回访，这是恢复了中美高级这个交往。从那以后的话呢，我几乎一年到头都是在中国，带着美国公司到中国去考察、去投资、去谈判，然后呢起草什么要么就是全资、独资协议，要么就是合资协议等等。这个甚至到了中国入市以后的话呢，我又回到了国内居住了十几年，甚至我担任了这个在中国的美国商会的政策委员会六人委员，委员会之一委员，然后呢做了十几年美国商会的法律委员会的主席，所以参与现在看，因为我了解这些，当时我们这个外商的这个包括欧盟的商会、美国商会，是吧？澳大利亚商会，这个很活跃，我们经常在那搞活动。现在前几天啊，美国商会的一个老朋友，他也曾经做过美国驻中国商会的主席，他来了，几乎在中国的外商没有多少，这是什么原因？就是说，特别是在中国出台了一个这个国安法，使得外商没有安全感，你等于反悬间在谍外法，商头上的一个大斧子哈，随时会嗯。掉下来。另外一个呢，他在这个国有资产，这个国有这个企业啊，这个民营企业和外企之间，他着重选择还是要把这个政策偏心向这个国内的这个大企业，特别是国营的大企业，民营也是受到挤压的。那么外企更是非常困难，特别是在外企强制你设立党支部或者是党委，弄得外国人呢就很不舒服。这是什么意思？在我这儿让他搞的这个东西呢，加上这个反间谍法，是吧？这个整个这一些东西使得外商的投资环境越来越恶劣，特别最近几年，前段时间呢，东升西降，这个感觉是东升西降了。那么怎么样呢？那么就一副是战狼的这个姿态，特别是对外企的打压，是吧？对外国，对这个所谓西方邪恶势力这些东西的，都采取这样一个一边倒，这样一个打压的这种态势，使得外商的这个环境越来越糟。所以你现在什么情况呢？给我的感觉，我担心的是什么？我担心的就是，你这个是由于现在经济糟透了，你来了一个表面上的一个小转弯。可是外国人，我在一起这些老同事啊，我经常在一块儿聚会。美国人有这么一个观点，美国人的观点是一招好one 死你！turn 就是一这咱中国跟中国的说法是一样的，一招埃塞刀尔，死十你！年怕井绳。他嗯，还有一个说法，you fool me once, shame on you; fool me twice, shame on me。他讲的这意思是什么事呢？就是你欺骗过我一次，那个叫什么呢？那个叫算你狠，你如果再骗了我第二次，那就叫算我傻，我就怪不得你。所以这样的话，美国人是或者是西方人，他是要是有这个切身之痛的教训。那么你现在经济这么糟糕，咱们习老大造了这个旧金山，又讲了一大堆的好话，突然，这就是由这个战狼的在一抹脸，就变成了一个 charm，就是叫什么魅力外交，这样一换过来，这让人觉得你到底是哪一张脸是你真实面孔呢？就让西方人呢非常非常的不适应了，不知道你这个东西很难相信所以现在西方呢
你说你现在经济需要，我要重新再回改革开放，而且我最近看了一个，中国甚至报纸大这个张旗鼓的纪念这个11届三中全会改开路线45周年，这些方面让人感到这个，这个政策这个转弯转的是蛮大的，这个。是的，是的，是的。那顾博士呢？你觉得改革开放45周年这个，还在吗？改革开放，改革开放应该已经变掉了，尤其是今天又传出了这个清美的这个刘鹤被抓的这件事情啊，实际上我觉得这个清美的这个应该已经结束了，尤其是大胆刘来到鹤这这个。个应该是谣言吧，应该没有确认。我觉得我们也不好说他真的被抓了。对，但是整体来说，你还看到没有？这一次，尤其是，大大亲自跑到越南去跟人家聊，结果越南人对中国人爱理不理。然后后来新闻上人家就说了嘛，说你这个中国人一直在我们这个国家边上，就几百年、几千年了，这个行为做事的这个传统一直是变来变去的，说过的话从来都不准。所以说。人家也不相信那个习大大说的什么越南人不类命运。习大大去送大礼了吗？给他免费造高铁吗？没有，对的，这是习大大建议说免费送你一个高铁啊什么之类的。还有那个不是敬酒的时候，人家都不理习大大主动站起来与之敬酒，结果人家这个好像是越南总理吧，然后就会扭总过书头记，去。总书记也是总书越记。南总书记扭过头去，假装看不见，这个也是很让人崩溃的。这个按照粉红的心理来说，目前可能唯一能够跟中国掰掰腕子的就是美国了。没想到习大大就这样跑到这个越南去，还被人如此的这个羞辱，这个就是很崩溃的一件事。而且现在已经，说实话，中国这个经济，不，中国的这个领导层不知道为什么。你要么就跟俄罗斯完全的站在一起，对不对？要么就跟美国这边站在，你在中间摇来摆去，结果没有一边说你的好，知道吧？那俄罗斯也不让我们耍一耍，那这个美国现在也不相信我们。欧洲的话是明显听着美国在走，对不对？日韩也是跟着美国在走，所以说现在这个，而且改革开放其实遇到瓶颈，还遇到一个什么问题？就是从技术上，我们已经到了一个需要更多创造力的时候，光靠原来的那个抄啊，或者说是一件事情一下铺开来让很多人做啊，这种纯拼劳动力的方式已经不行了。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说这个改革改到后来，尤其是有钱的人现在他也需要更多的话语权。这也导致了为什么习大大在中间也感到很不爽，因为习大大这一次能够坐上领袖，其实也算是红二代跟红三代的反扑啊，因为之前的两代领导人其实基本上都不是严格的红二代、红三代出来的，所以这也算是革命红一代重掌政权，但是好像有一点跟之前不对的味道。这个他十几年前，上位的时候是不是红二代反扑？我也不知道，反正是一种，反正是暗对，箱操作吧，暗箱操作。因为像美国啊什么的，毕竟是一人一票选出来的，对吧？然后中国是，总共一个人一票，一个人说了算的，对吧？就是。啊，那所以这个差别很大。而且那时候中国太穷了，为什么毛主席之后大家都反对他？也是他搞的，之后把红二代、红三代都穷的饿死了，那个。现在为什么又有底气了？就是因为有的吃了，然后有的武器，然后也有的玩了，外面的该怎么玩的方式也知道了，然后现在这个制造力也上来了，好像东西他们也都在中国造了，对不对？你现在想一想，送礼物
好像 iPhone 也不用送了，国内也有了，也差不了多少了。你要送也就只能送美金了，也就中间这也没有什么多大区别了。所以说红二代、红三代，我觉得他们又开始充满了底气，就觉得可以把这个政权拿回来，自己再来发展一下了。我觉得这也是原因之所在，因为之前经济上发财的那些人，很多都不是红二代、红三代，其实也是一个矛盾所在。好歹基本上这个叫政治分赃，或者政治经济分赃，或者说这个叫就是他的政治资源啊，他能够转卖，或者说变现，这个红二代还是就是。中国的那些亿万富翁啊，大多数都是红二代。你我去问同意。问中国那些银行的行长，基本上这些什么都是什么，这个老一辈革命家的子女，或者孙子辈孙辈，或者就我是，同意这个，没您有说几这个，个。我他想当起然来说他。是，红二代跟。或者学术或者政治经济精英共同进行分赃，对吧？就是，但是大部分还是分给红二代的，这对，个我他告诉没你，有，改革开放啊，一开始的时候说老实话，他们之间是有一个共识，就是一个家庭，一个经，一个，如果是两个孩子的话，一个参政，一个经商，这个是，而且呢，这个红二代他还有一个优势，就是他在经商的过程中间，他可以利用官的这种资源，啊，政治资源来扩大。因为你没有关系，在中国是寸步难行的，这也是当初六四这个最主要抗议的一个内容。当关时岛，六四学运就是为红二代利用了，就当时是搞关岛，因为他简单这个叫什么？当时的开放比较简单，更多的还是从贸易上开始的，后来设厂啊、投资啊，这是后来的事儿。那么红二代利用拿到的配额，因为我也是属于红二代的，尽管我没有直接参与什么关岛，但是我家里的有人是拿配额啊，他通过这个关系确实挣起钱来要比普通百姓家里边挣钱容易得多，所以使得社会不满，这种不满情绪呢，最后导致了六四运动，当时就是反关岛。啊，反这个，就实际上是特殊化，针对党内高官的特殊化，啊，只出现的这种情况。那么后来的改革实际上是沿着两条路线走，一方面呢就是经济上要开放，另外呢，从这个朱镕基也好，包括温家宝后来的温家宝也好，他们都意识到，如果就是说你这个改革，什么叫改革？改革实际上，你做的任何事儿都是超前的，都是一个对以前的路线和政策的一种纠正，或者是一种突破。那么，在当时法律不健全的情况下，好多改革的一些措施，按照当时的法律是违法的。所以，当时的所谓的改革开放，在很大一个程度下，天天都在当时的法律情况下的一个新的突破，或者叫做一种。违反当时法这种情况，所以当时从法律上来讲也是睁一眼闭一眼，因为你过去的法是不健全啊，所以的话呢，这所以叫改革，改什么？就是改过去毛泽东搞的那一套所谓走社会主义道路，所谓的共产这个共同富裕啊。那现在的问题，前段时间又重提，是吧？枫桥经验，就毛泽东那一套重提共提。共同富裕，最后的结果共同不富裕，所以现在又想回到改革开放这个东西，叫中国有一句话叫什么呢？你平时不烧香，急来抱佛脚，不解决问题。那个经济，你看出台了120多个刺激经济的这个政策，到现在经济仍然不行，我包括觉房地得，产暴雷，不要是没有信一百心。二十个，1200个都没有用的，只要一是条，啊，它也
除非他自己下台，我觉得，啊，是啊，现在的问题就是这个问题，是你不换人，老百姓拿不，对你没有信心了，就是这么个问题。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广告之后回来。西雅图中文电台需要您的支持。如果您曾经听到过西雅图中文电台的节目，如果您曾经在西雅图中文电台网站或者微信平台上读到过我们的报道，如果您参加过中文电台举办的演出或者其他活动，请您支持我们。西雅图中文电台是由非营利组织西雅图华人广播协会支持的，大多数的主持人多年来义务为西雅图以及全球的华人提供精神食粮。请您向具有 501(c)(3) 免税资格的西雅图华人广播协会捐款，捐款的 PayPal 账号是 scbaseattle@gmail.com，捐款电话206-619-8698，206-619-8698。西雅图中文电台感谢您的支持。COVID 的抗疫工作现已进入全新阶段，我们知道 COVID 可能带来长期症状，所以请记住，全面接种疫苗对降低长期 COVID 和病重风险非常重要。2023至2024年度的疫苗可增强保护，对抗新变种病毒，提供我们抵抗病毒所需要的防疫能力。请记住，经常洗手以及在人多的地方佩戴口罩，是我们都可以做到保护自己的简单步骤。请致电1800-525-0127，并按井字键了解详情。本广告与华盛顿州卫生部合作。欢迎回到我们西雅图中文电台每周一的时事三人谈。今天我们的嘉宾分别是华盛顿大学前任副校长王恒涛教授，还有知名网络作家顾颖琼博士。我是小袁。那今天呢，我们讨论一些就是大家关心的一些话题啊，就是那么其实国内呢也有事情，但是有的事情发生在美国，比如说那个有一位叫中国民间抗癌第一人高耀洁啊去世，然后呢在纽约去世。高耀洁是在中国艾滋病出现危机的时候，就是实际上是河南艾滋村这个耸人听闻的事件发生之后，就是爆发之后，然后他一人之力啊，这一直在就是妨碍，然后也通过自己的经历向世人就是可以说是揭发这件事情啊，就是河南省他为了就是。为了 GDP，所以呢，让基本上每一个村都在卖血，卖了血之后，当场就把那个血清又注射回这个可怜的这个卖血这些村民的身上。那因为有这个混在一起的血清里面有艾滋病毒的话，就很多人都感染上了艾滋病，就很多村就是变成无人村了，就是死了很多很多的人。所以那个时候，那时候高耀洁他作为一个妇产科的医生，然后呢也是在救治这个艾滋病人。那后来这个中国，这件事情就相当于是，就像没发生一样，大事化小，小事化没，就落入到这个，这个地毯底下，或者说扫掉，就是好像没发生一样。那么就是吹哨人，或者说。像高耀洁这样的有良心的医生呢，就在国内也待不下去，最后呢只能流亡到海外。80多岁流亡到，一直到现在90几岁，客死他乡，反正是蛮可惜的。那其实这件事情吧，从艾滋村这件事情，是90年代的事情，然后一直到现在呢，还是揭露了一个事情，就是为什么当初也那么可怕。虽然现在说，哎呀。这个习近平现在改革开放被他修改了宪法或者什么东西，中国已经变得不好了。然后为什么当初有那么英明的江主席在当国家主席，然后也会出这样的事情？那实际上，当时的很多事情现在也经常在做，就是比如说控制舆论啊，或者。
上访的人们都抓起来啊，或者什么东西，然后反正，这种事情呢，他就发生灾难了，他不真正的去解决，只会去解决那些暴露灾难的人。那像现在的新冠疫情啊，或者什么东西，跟当初的那个，完卖全血造成的艾滋病这种灾难，做法都是差不多的。然后呢，就是越搞越大，就是那并不是说，所以呢，现在这种做法好像不是一日之功，就是一有灾难就是席卷下来的。那当时的艾滋村或者什么这种事情，你就是照清朝的立法都会。应该抓起来，像杨乃武、小白菜那样，要几百个官员上上下下都应该一撸到底，对吧？当时是连一个人都没有受到惩罚，就全部免责了，就是所以，因为这个事情本身是蛮令人就是感叹的，因为这么一个有良心的一个老太太，还是小脚老太太啊，四处奔波。就是一人之力去救治这些艾滋病人啊，因为他们是无辜的，因为海外的，就比如说西方的艾滋病人，这所谓叫有后现代，因为他们可能是生活方式的原因传上了这种难以启齿的病毒，但你中国这些可怜的老百姓，他没钱，为了一点点蝇头小利去卖自己身上的血。然后就传上了，是被政府行为注射上了有毒的这个血清，然后就一片片的死，很多家里面就是有一张特别悲痛的一个画面，就是一个患艾滋病的妈妈就是上吊死了，然后这一两岁的孩子啃她的脚，因为她要吃嘛。最后只能啃到，这个已经上吊下垂的一个脚趾头，这么一个小孩没东西吃，最后嘛，这样的小孩也死了，反正非常的，就是说，当初就是这种画面，那现在这种画面，就像新冠期间又是成批成批多少人死掉的这种，非常的可悲，所以呢，就说高医生、高药剂医生的这种客死他乡，其实是反映了中国的一个很可悲的一个现象，就是说这个，我不知道两位对这个高医生这个去世，还有艾滋村这样的事情，就是有没有什么感想？当时就是李克强，艾滋村最开始的时候，李克强不是那个，不是河南省的一把手。就是实际上，李克强在艾滋村爆发之后才当了省长，后来又当了省委书记。但是，他没有第一的责任，但是呢，他也没有去支持像高医生这样的，比如说维权也好，或者说去揭露究竟是谁干的这种事情，他没有去做这样的事情，因为他如果这么做，他也可能被很多人。要把它给弄掉，然后它也上不去了，可能这样子。这个我对河南的，尽管河南人的名声不好，但是我上学是在河南省，所以我对河南比较了解。河南发生这些事情，第一个，我对高医生这样的一个人，我是非常尊敬。而且的话呢，我也看了一下他去世前那些视频，我觉得他生前到了这么高的年龄，一身病缠身。啊，基本上就是一些志愿者跟他在一起，甚至他去世的时候都没有人知道。他其中一个志愿者发现的时候呢，高医生已经安全，就是安安静静的离世了。所以我感到非常感慨，这是一件事。第二一件事就是，这个共产党这个政权呢，他要面子，经常说。这个家丑不可外扬，他把好多一些重大的一些问题，啊，他都掩盖起来，是吧？
反倒是就像刚才小袁台长说的，这个他不去解决制造问题的人，不再去解决发生问题的一些基本原因，他出了问题，先是要捂盖子，要解决谁来吹哨。你包括那个叫张文恒医生，是吧？在这个新冠，他这个出来吹哨爆料，是吧？包括这个高医生，他做了这么多工作来救治这些啊可怜的农民，是为了卖血，最后染上了艾滋病。他用了自己的这种爱心来着，但是呢，国内却容不下这样，因为什么呢？你的存在就等于是揭了共产党的一个伤疤，一个丑事儿，那他是绝对不允许。那么你现在你再看国内为什么没有新闻自由？而且的话呢，对这个新闻到底是什么？是经过修改的一些报道啊，还是就是说等等这所有这些东西，它的新闻的一些基本原则啊？都没有遵循，他只是要考虑我的政治，我的维稳，啊，我的这些需要，而把非常重要的一些实事求是，这是最重要的一个新闻的一个特点，啊，他就把它压制，抹杀掉。我感到呢，这个事儿，这么多年，包括你看看那个，这个我就记得这个。大地震，当初外国人都来这个，帮助中国是吧？中国呢，就为了这个装墙啊，包括文化大革命中间的唐山大地震啊，把人家给你送礼的救灾物资，倒在海里装，我这个国家自强自，而不去发放到这个难民中间。发的什么？毛泽东语录，毛主席语录。啊，是啊，他好多就是说救灾的国外那些救灾的不让这个卸，人家最后都倒在海里去，把救灾物资老远的给你送来，因为你说啊，我没问题，我们中国的问题我们自己解决嘛，我们都很好，就是这样，打肿脸充胖子，是，本来是天灾，你有什么可以掩盖的呢？是不是？像艾滋真是人祸了，但我觉得像包括对呀，你新冠人疫情祸呢，就也是，是，是吧？新冠疫情也是人祸了，就是不是什么天灾，但是。是当时我看了文献说，为什么要是好像说也是一个什么科研项目还是什么，要让那个老同志们活得更长更久一点，他们需要中间的一些什么东西，然后他对当地的老百姓说，我们这不是普通的献血。我们把这个血到时候研究之后再给你打回去，这样的话你就没损失。因为单纯的献血，国内你也知道，200cc、400cc，其实是只能每3个月、每6个月献一次。然后其实他们过来把这个血拿走之后，好像里面提取了一些东西去制造药品，然后再把剩下的混进去再打回去，他也没告诉我。我当时看了一些新闻报道，说为什么后来这也不能往下查。是因为他们做出来的这些药呢，其实都是给老同志们去用的，所以说这个事情就没办法往下查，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件事情后来就不了了之的原因，你知道吗？反正这个高医生当初还是那个奥巴马总统当总统，然后希拉里克林顿当国务卿的时候，他离开中国的，然后当时2004年左右，就是他还。出版了一些书，然后呢，比如说一万封信，就是一万封信，就是实际上他收到了15000封艾滋病人的信，然后他每一封信有心必复，这种现在是肯定是不能出了，当初还能出版，然后呢，国际上还给他颁奖，他还领了奖，
那当然，他最后出国，反正让他出国领奖这个事情，他可能是，这个领导，算是把他放出去了，对吧？但是，当初比现在还稍微好一点。现在就是连你不要说这样的人能够拿奖，出书，这样的人从一开始就给消灭在萌芽状态了，所以灾难只是一个比一个更大。像这种高医生当时出来，然后呢，毕竟引起了一些国际上的舆论的压力，然后最后这个政府他还是想办法，没有办法了，只能比如说卖血这种事情就只能叫停了。那么艾滋村呢？这个事情就是你慢慢的，可能救不活的可能就死了。那么停止卖血了呢？这可能就慢慢的不再蔓延了。那就你就好像慢慢就大家就淡忘了，对吧？但是以后就是现在的处理手法是更比当初更加可以说是。更加简单粗暴，这样子你如果是吹哨人呢，首先把吹哨人给解决了，像李文亮，你吹哨人不管你什么医生呢，先把吹哨人给解决了再说，那其他的事情你现在这个中国的疫情好了吗？或者什么东西？即使是没有，然后他现在层出不穷的事情，比如说又是什么支原体啊，又是什么东西，就是说根本就是灾难，就是。现在这个新冠的溯源问题也是一个历史，将来会由历史来解决。现在就是说，因为他有人一定要把这个盖子是这个盖子早晚还是揭开的。就是说，事实，中国有一句老话叫“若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这个源头到底在哪儿？是实验室产生的，还就是自然界产生的？好，我们再进一下广告，广告之后回来。我妈总是问我有没有吃饱，妈妈总有操不完的心。现在可以让所有的妈妈们知道 McDonald's 有质感的贝果早餐了，就像 Steak Egg and Cheese Bagel，搭配鸡蛋、起司、Steak Patty，还有香浓的烤洋葱，还可选择香肠或培根口味的。亲爱的妈妈，听到了吗？我今天吃了牛排贝果，妈妈可以安心了。好啦，请大家都去 McDonald's 享用贝果吧，让妈妈安心。仅限参与活动的 McDonald's，巴拉巴巴巴。餐饮、娱乐、招聘、交友、买房、投资、演出，请找西雅图中文电台。中文电台广告使您梦想成真，最低收费每月仅仅100美元，就有机会使您的生意或者活动家喻户晓。赶快行动吧！广告热线206-619-8698，206-619-8698，或者发 email 到 crsradio@gmail.com。时事三人谈节目由西雅图华人月刊冠名播出。好，欢迎回到我们的西雅图中电台每周一的时事三人谈。今天我们嘉宾分别是知名网络作家顾颖琼博士，还有华盛顿大学前任副校长王恒涛教授。我是小袁。那我们回到美国的新闻事件啊，就是。昨天特朗普在那个竞选的时候，发表了一篇宏论，就是结果，受到了美国的很多媒体的批驳，因为特朗普说在美国移民玷污了美国的那个血统啊，那这个血统论实际上是希特勒说过的，所以呢，大家。这种说法就感觉希特勒是不是要卷土重来？因为，
照特朗普现在这个语气，他如果要效仿希特勒的话，比如说他不仅仅怪罪移民，他如果哪一个种族他看不顺眼的话，像希特勒一样，就是把你灭了。这个就感觉还挺可怕的，因为这个，这种言论还是蛮可怕的。那么虽然说，人家说你特朗普有这么多问题，想卷土重来，这个是不是做梦？然后，但实际上现在特朗普在共和党里面，这个好像挡不住啊，就是在竞选的时候。然后呢，照现在的民调呢，特朗普还是盖过拜登的呢。就是特朗普如果再次当选总统，也不是说不可能，但是呢，他如果以这种就是想法，或者说持这种极端的想法的人上台的话，美国会不会也像这个30年代一样选出一个纳粹来当领导人呢？那两位对特朗普的言论有没有什么想法？我对特朗普的一个总的感觉是什么？我觉得这个人，第一呢，他是商人出身，他不是一个政客，所以的话呢，好多人把他叫做什么呢？叫做一个政治素人。尽管他做了一届总统，但是呢，按照美国人的说法，就是 he has a big mouth。他基本上是信口开河的时候多，那么他这个言论是他一种信口开河，还是一种根深蒂固的一种理念？我认为前者的可能性比较大，因为这个人说话很随便。这特朗普这个人啊，他以前破产过啊，我追踪过他以前他办过什么电视节目啊，他也好说。但是呢，那个嘴基本上没什么把门的。那么，对这个现在风行的所谓政治正确的这一套东西呢，他不屑一顾，啊，往往是我行我素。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他的反对派，也就是民主党呢，就用这些东西来攻击他，然后把一些问题放大，这种可能性，就是说。当然了，他说的原意是不是就是属于一种，将来要清理种族血液呀、啊，这个保持美国的这个啊这个血统纯真呐、啊、等等这些东西，是不是这个意思？还是呢，这个他的反对派对他进行扩大的解读？所以这种东西呢，我现在呢，我倒认为这是一种，政党之间的一种这个选战的一种这个缠斗啊，那么我倒不认为特朗普在这方面有这样一种深刻的像希特勒那样的，因为我的这偶尔冒出这么一句不靠谱的话，就整个把他整个全都否定，这我觉着有点呢。这个是属于，对他也不公平，这是我的看法过不是呢？你觉得呢？就是特朗普说，移民，外国移民就是污染他美现国的在，血统。对，他应该现在我也听到了，他应该现在是为他的那个明年的大选做准备了，现在看来很有可能还是 rematch，如果。拜登身体到那里，到那时候不行的话，我估计那个女的哈里斯或者说谁会顶上。但是，特朗普也知道他输，实际上就输在那5个摇摆州嘛，对吧？他现在就是要重新把那5个摇摆州中的4个再争取回来。那么你要争取回来，那用的方法那肯定就是，把原来能够吸引那些中部那些州的这个言论啊，再重新用出来。那么他说这些话，实际上就是针对中部的这些人，因为他也知道，他说的这些话在纽约啊，纽约州啊，在加州啊，肯定是不受欢迎的。
但是毫无疑问，他也赢不了这两个地方的票，对不对？我们也知道，一开票，这边一开票，就是民主党铁定能赢的。所以说这里，所以说这里面还是有很多的，这个叫什么 trick 在里面，因为他现在是主要是考虑的针对对象，就是在中部的5个州，他如果再把那几个州拿回来，还有内华达上一次也是变得有一点偏民主党的，他也得弄回来，6个吧，要拿回来5个，所以说他还是使用原来的手段，像他说的这些，肯定都是事先跟他的那些都是聊过的，知道吧？都谈过，尤其是现在 TikTok 这么流行。原先你记得他赢的时候是靠什么？是 Twitter 的流行，对不对？现在是 TikTok 的流行，所以说，这里面还是有一些，有一些这个区别在里面的。我觉哎，得你吧，这就也是一是，个很好的视角啊，一个很好的视角，就是说他的目的是为了争取中部这些地方受外来移民困扰比较厉害，特别是边界现在管不住，大量的这个非法移民进来，是吧？对这个当地的就是内部的一些都比较保守，对外来的这些人，他们来了以后，是吧？对这个经济啊，各种这个正常的这个生活啊等等，都会有很大的冲击。所以他为了这个拉这个些地区的选票，他说出一些这个反这种非法移民的一些话，可的话呢，也是为了拉这些选票。啊，这倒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视角。不，他现在不是说反非法移民，就是他是反一切移民，他觉得移民就是污染了美国的血统，所以，我觉得就是在华人当中，川粉还是挺多的，但是呢，我认为华人还是对，川普也好，或者说这个，共和党也好，然后或者说，川普的这种。政策也好，都要有一定的警惕，因为像王教授刚刚讲，就是说可能不是他根深蒂固的念头，实际上，特朗普或者川普他对中国，是根深蒂固的，是反感的，因为他出道之前就是他当总统之前就出过一本薄薄的自传。那他就是 "It's time to get tough on China"，就是他的主基调就是要对中国狠，就是他当初能够上台，就是其实，也用的这个办法，他的根深蒂固还是要搞中国，如果所以像他有一些共和党的州，包括佛罗里达州啊什么的，现在都出台政策，大学不能够招中国的这个研究人员。你就说，如果博士研究生或硕士研究生，如果拿奖学金做 TA、RA，都是违法的。现在已经到这个程度了，就是这个当然还有一些州，就是比如说禁止华人买房地产或者房产或者买地产或者买什么。那这个已经明目张胆的针对中国了。那么现在川普的这个言论就说他如果针对所有移民，他做不到的，他可以针对他不喜欢的一个种族，比如说中国人，那以后可能会就变本加厉了，有可能。所以我觉得华人，特别是川粉，我觉得还是要警惕的。不然你好像。你亲自把他送上总统宝座，最后把你自己给灭了，这个不是很扯淡吗？你说呢？对，我聊不清。这个就像我刚刚所说的，特朗普要赢，肯定是不能指望我们这些在这两个 coast 的人，他这些话也不是说给我们听的，而且他说的这些话应该是8年前、7年前第一任的时候就在说，
只是说第一任之后，我们想一想他上一次是怎么输的。其实也就是，实际上也是中部的人对他不满意，对不对？中部的认为他的力度还不够，他吹了半天，结果中部的这些，我们称之为原来的铁锈州，发现，哎，你阿妈就在那吹牛，说什么解决就业问题啊，什么把什么带回来啊？结果还记得吗？那个富士康就跑过去假装。弄了一个，挖了一下子，弄了一个地基，然后整个公司说办不下去了。如果你还记得那个新闻的话，郭台铭不是兴致勃勃的哈，好像还跑到俄亥俄还是哪个州去，说我们要在这里办一个什么什么工业基地什么之类的。但是台积电到美国开分公司了，对呀，然后马云那时候也跑过来说：“我操，我要给你解决100万个就业机会什么之类的。”我那个马云那个，我觉得想法是挺好的，而且但是被那个习大大给干掉了这个事情。因为马云就是比习大大先见那个特朗普嘛，所以，让那个习近平很不爽，所以就是因为给把他给干掉了，对，所以，但是如果不是这个政治干预的因素的话，马云在美国创造100万个就业机会还是有可能的。但现在这个阿里巴巴这个马爸爸都已经流亡日本了，然后这个阿里巴巴这个股价已经那个，怎么说，已经回到本来面目了，就。阿巴的那个股票还已经回到了很多很多年前，刚上市、刚往对，上刚涨上的市时的候。时候七八十的时候，对，今就，反正很可惜，我知道很多人。很多钱投在里面，就300的时候进的，或者240的时候进的，现在只有七八十。就这个谁，小云台长刚才说的这个事儿是值得警惕的一个事儿，因为什么呢？如果一个新上台的总统，如果骨子里是这个一个有排华或者至少是对种族带有偏见这样的一个意识的话，会是一种这个叫将来会是一为啊一种灾难埋下了这个啊伏笔，这是值得警惕的。但是美国有一个好的地方。它是三权分立，所以一个总统想去做这个事儿，他不可能这个可以肆无忌惮的啊推行什么这种啊种族仇恨呐、啊，因为现在美国的这个明确的法律就是禁止种族仇恨，是吧？这个包括这个拜登总统前几天为这个。排华法案，这个是吧？当时说是80周年还是多少周？180周年吧。废除排华法废案吧，除排叫。哎，这至少全美国应该对这个事儿是有共识的。但是有没有卷土重来的可能？有没有？在中国和美国之间竞争加强的时候，这种反华情绪会不会在民众中间出来？现我在有的们州已经感觉了。有一很多些州草根的儿他法不律懂，基本上就是排哎，华法案，对，就像佛罗里达州，你就中华人就不能去当这个去做研究，这个不是排华吗？是排华。这恐怕最终还是要想办法，还是要通过法律的这个途径要解决，因为这是不允许，将来我们华人也要团结起来为这个事儿要去。防止它发生，啊，包括我有的时候走在街上碰到一些开着车过去 "Go back to China"，这么嚷嚷的这些人不是没有，所以这个东西华人社会应该警惕，如果发现了，要学会用法律来保护我们华人，啊，我们的权利，啊，作为美国的公民，啊，等等，或者少数族裔。我那觉得特这是朗一个普的很问题好就的是一个法律解报决应。不了，这个解决得了，他已经把它解决了，对吧？他那么多的联邦那个诉讼，就他好像人家说起来，他好像在法律之上的，
因为最终如果选民把他选上去了，他又可以把自己给特赦了，然后基本上就又没事了。那以后是不是他有还有很多场合要夸奖习大大？好像习大大最了不起，因为能够控制，对不对？控制14亿人，那他就想学这种控制的办法。那他上去了，有可能他就想控制一切。当初能够推翻这个选举的结果就差一点点，现在也拿他没什么办法，又当总统，那以后他再搞搞，说不定就也不下来了。都要看最高法院，还有国会啊，他也不是这都是他的一言堂，所以这个事情，我还是对美国，他的法治还是他的自救能力还是蛮强，另外他的任期也是有限的，不会像习大的就可以无限期任期下去，他顶多再做一届也就不可能，啊，就是5年嘛，如果当选。4年，啊，4年，对，中国是5年，对。不是呢？你会再投那个特朗普一票吗？其实那天我们投不投都已经不重要了，因为一到我们这里一开票，这里的，好像总共我们西海岸有90票吧，会自动就归民主党所有，所以说。没有90票太多了，没有90票。没有，加州好像有55票吧？加州55票，那个华盛顿州好像是20票，五十不选七举十人票，五，它对对是哈，不是五十五票 electoral 是全美国最 college，高的最多的，哎，华盛顿它是州应该是二十票，选举前投票，选举人票是20票，对，我们这个西海岸基本上这样，好像哎，那基就本上你他。是民主党控制，对，啊 对，是不用我跟你说，我们这6点钟这边一停票，立马就跳，这边就翻红了，不翻，翻翻红，蓝，不管翻蓝，翻蓝，所以说这边他们基本上就是看，实际上就看中部，但是特朗普这次就是给中部的人在说，看看他这个手段会不会有变。唯一的区别是上一次他是靠 Twitter 赢的，结果第二次他好像 Twitter 上不怎么灵了。现在是小视频的天下，我就不知道他能不能再搞出什么花样。好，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已经到尾声，感谢王大教授还有顾永琼博士参加本期的好节吧，目，感谢各位听众朋友收听，大家晚安，晚安，拜拜。谢谢。